用空调连续干掉中国2大战将，气得国羽掌门人李永波当场怒斥韩国体育精神。每次到了我们打这个顺风的时候呢，风就特别大。到了第2局一打到他们是顺风的时候，空调马上就把空调关掉了。赛后林丹更是发表感言，全程讽刺拉满。职业生涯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见过有这么大风向的球场，所以我们都一起克服了，所以我觉得我们都得到了很大的锻炼。感谢韩国，感谢仁川。2014年仁川亚运会羽毛球男团决赛，毫无体育精神的韩国队利用主场优势操纵空调风向，先后干掉了国羽一丹陈龙和一双徐晨张楠组合，轻而易举的将宝贵2分收入囊中。此时中国队已经被逼到悬崖边上，而接下来林丹的这场比赛就显得尤为重要。那作为国羽定海神针的超级丹，面对韩国队的伎俩究竟能否取胜？接下来我们回到比赛一探究竟。首局比赛开始后，林丹就体会到了来自空调的压力。由于现场风向是林丹顺风，李东根逆风，林丹一开始还没适应，一个简单的过渡球直接出了底线，随后的往前斗网林丹再次因为风向误判球出界。不过林丹作为羽坛超级巨星，临场调整能力相当强悍，面对李东根的犀利进攻，林丹在防守的同时直接舍弃拉掉环节，一有机会直接重杀。然而即便如此，有着外挂加持的韩国队依旧不是那么容易战胜的。李东根的进攻可以毫无顾忌，但林丹却要畏手畏脚。杀直线，林丹鱼跃成功救起，拿到主动直接重杀得分。下半局逐渐适应风向后，林丹开始发起反击，一波丝滑连招打的东根手忙脚乱，最终回球出界。17平之后，林丹没有再给对方机会，先是一个接杀挡网拿下1分，最后再拉扯中一个突击成功拿下第1局。欣赏这么精彩的剧情，肯定离不开一台好的设备。我强烈推荐最近想换手机的兄弟们一定要去买二手，像这台苹果14 Pro Max 是我在转转上买的，才4300，比新机便宜了2000多呢。你看这成色，性价比太高了。而且转转不只有手机，我买的联想小新 Air 14也很便宜，别人基本看不出是二手的。总之听我的，买二手上转转就对了。局限期间，韩国教练安慰李东根，你只要尽力就好，剩下的只管交给空调。不过林丹显然不会再给空调机会，一个放网拿到主动后，直接起跳重杀直线，随后趁李东根不注意，一个停顿放网再次得分，往前放网拿到主动，随后再次杀直线得分。下半局处于落后的东根开始努力追分，毕竟空调外挂起到的作用已经微乎其微。放网迫使起球，拿到主动后，东根开始连续进攻，可惜始终没有攻破林丹防守，反而在林丹4方球来回调动下，自己的体能逐渐被榨干。低视角看下2人的进攻，林丹放网逼出2次启动，随后跟进直接重杀拿下。往前争夺，林丹主动起球，东根再次掀起一波进攻高潮，可惜连续的进攻俨然让他有些吃不消，最终仓促进攻杀球下网，16比14，东根逐渐将比分追了上来。不过林丹及时遏制住了东根的攻势，一个停顿放网再次罚站对方，随后往前一番拉扯后，林丹又是一个重杀中路得分。面对早已乱了阵脚的李东根，林丹往前假放真挑，又一次罚站对手。在林丹的攻势下，李东根完全没有恋战之心，直接一个回球下网结束了比赛。不得不说，想要靠空调打败国羽定海神针，韩国队简直是痴人说梦，异想天开。大家觉得呢？